今天有一位大哥年神检车，手刹车检不过啊，从头至尾没让他给我笑死。刹车鼓、刹车鼓、刹车盘一体的，这个是手刹车的刹车片，手刹车刹车片。这个呢是刹车的刹车片，两套机构。用一个盘，这个呢又是这个算盘，这个算鼓。手刹车片装在这，然后那个脚踩的刹车是在这，后面在这，装在这。这有什么优点呢？这优点很多啊。第一个优点就是简洁啊，这个两个机构啊，共用一个部件，非常的简洁。哪个部件坏了换哪个，你比如说手刹车片你坏了，你可以单独更换手刹车片啊。手刹车这套系统，只要是刹车鼓没有问题啊，你就可以单独维修手刹车。缺点呢，它也有一旦比如说盘坏了啊，这个盘膜坏了，你就得连这个刹车鼓一起换，是换根手刹车拉线。这手刹车拉线都变成什么样了？换根手刹车拉线，这费多大钱？你看这手刹车是烂的，都这个样子了，车主还不想换呢啊！拆多东西，拆的太多，车主差点都给拆哭了，地板都给嘎了，地板都给割了。他这个设计的缺德在哪地方？正常来说，这个地板呢也不用这么割。它这个线伸进来之后啊，是卡在这个部位啊，高塔纤维。但是你伸进来之后有一个卡片儿。就是这个卡片，他把这个拉线就锁死在这上面了。你一般不割，你还拿不下来。你这个玩意儿设计是太缺德了。什么车？奇瑞，啊，就是奇瑞。我听一下这个轴承是什么响啊？听着什么响？轴承都这副德行了，车主就是不换，为啥呢？就想省钱。手刹车拉线，如果不是检车检不过呢，他也不会去更换。这位车主大哥呢，没让他笑死，花1分钱都舍不得，还不能把1分钱呢都掰成2半花。就这个拉线呢，都让我给他修一修，我说真没法修。你看这什么设计？用得着搞这卡的吗？不搞这卡的，是不就不用拆这个地板了？这什么设计这是？这减震漏油，就是我处理。那怎么处理？那减震器漏油只能换，那玩意儿它也修不了啊。那得有多少钱减震器？200多块钱呗。那你还想1分钱不修不花，还想修车？换油封啊？换不了。像再找有的减震器可以修，现在这种减震器修不了，没法修，就一次性的。我的天哪！大哥呢又开始茫然了。